乾坤之间，气世界啊，山河六海非常主，神经寿命人命短啊，我物千变生灭相，天下三界如一大体啊，天下之间。这个气世界呢，那就是无常，也无常啊，是四大加合。当然啦、有加合的形象，都有离开的时阵，所以这个四大。就亲像咱人体嘛是共款呐，加合的身体，确实呢，在这个世间千变生灭，包括咱人的身体，包括起世间一切的物质哦，无一项是相助。包括着山河六海啊，嘛无法度相助啊。会记得点巴基斯坦这个地震规模呢，7.8，瞬时哦，真侪厝安尼倒去，消失毁灭掉去啦。另外呢，就是伫个海面上，嘛是瞬间啊，浮起了一个小岛来。看到迄个小岛啊，是无中生有起来，这叫做形，已经形，这个小岛。住在海中林，形咱看到啦。主虽然咱唔捌去到巴基斯坦，却是当地人啊。伫咧住是靠这个地上物质的房屋来遮风避雨，来遮蔽这个风雨啊。住伫迄个所在，敢若一个地震，瞬间消灭掉去。真呢，安尼伫影像媒体看到，所以这会当见证啊，佛所说话是真实啊，只是咱的人命苦短。这个大地什么时阵成，咱唔知。不过，咱出生在大地上啊，咱的亲朋好友啊，无听到过去你拢捌伊，但是呢，哪怕是咱至亲的人，咱的父母，咱的亲人，好。咱拢熟悉的，但是呢，嘛是已经过去啊，陆陆续续啊，人间的性命苦短啊，咱看不到。佛陀呢，讲这么长的时间，迄种的行住坏空，咱因为时间无真长。就是咱伫现在这个时代，都都予咱看到啊、行啦、迄、那个小岛呢，忽然间浮出来啦，咱看到啦。用现在科技，人唔免伫遐，真紧的时间，几秒钟传送，诶，这个影像啊，及时咱看。这会当证明佛陀啊所讲的
天下之间啊，道理，那就像三理四象。这个四象呢，对物理来讲是生、住、坏、空，这拢总是叫做气世界。所有万物啊，无有一项呢，不是伫这个气世界生、住、坏、空的内底。过去几个台风，伫无同的国家、无同的地方，嘛是安尼啊，雨过大啦，山崩啦，陆地呢路断啦、桥断啦，这种呢气候不调和，那雨过大，风真强。那就是对山河大地啊，都是有损啊。何况讲人间呐、啊，人间为着利益，依山吞海，等等，这种呢非常自啊，用人力去给推动，也是大自然的推动。会吼，真呢，山河六海非常足啊！何况讲呢，人的性命、身经寿命，这种的性命真正是短暂，这拢总是的。咱在天地之间，这个所有的物理、生理啦，就是安尼。变化无常，所以有形的气世间伊会千变呐、啊，不断。时间愈长，千变愈大吼。那咱心内一心住意念啊，咱的心嘛、啊，迄、那个启动变化骨卡。紧哦，那一切启动变化啦，嘛会做真多恶业，是安怎？现在的这行住坏空，这你家拼出，定一地呢，都伫咧发生呢，古早都无遮尼多，安尼，逐工伫国。这加那所发生的地水火风，是地震，是水灾，是火灾，是风灾。哈、哦，世间的面顶国这加那会当定定看，逐天都看到啦。这呢，现在啦，就是因为众生穷呀。人类的破坏，大自然的破坏，无不都是从咱心所造作，迄、那个业做出来，迄、那个力量啊，都摧毁一切啊！真呢，拢总是的，但累生累世，一直到现在。古早那些人伦道德来维持人的行为，古早人啊，真容易歹势啦，下这无好的代志唔通予人知，啊，惊人知的代志都较唔敢做，啊，即卖人呢，都是唔惊人知。所以啊，都真敢做。有一位中年的查某人，用救护车把伊的大家呢送来到病院，交予急诊室啊，讲：啊，这只拜托您啦，啊，我爱赶紧回来，我囡仔伫厝里，啊，我
现在爱煮饭啦，所以呢，我无时间伫遮啊，我这个大家啊，都拜托您哦，送来这个大家，开始要甲伊急救啊，伊就转去啦。其实呢，这个大家伫因家都已经无喘气啊，听因的里长安尼讲啊，啊，都听到因吼，大家心不定安尼。吵吵闹闹啊，骂个大细声啊，骂骂嘞吼，大家啊都去听恁坐啊，啊都唔知呀，到底是安怎啊？大家呢分歧嘛，无喘气啊。隔壁的人都来甲伊讲讲，啊，你这安尼嘛唔是办法，应该会送去病院去急救啦。确实呢，送来到病院啊，安尼个等呢。急救无效啦，要向伊个家属讲啊，但是呢，弟弟不来，查伊个资料呢，哦，阁有囝，伫个北部呢，赶紧通知啊，迄边个囝嘛讲啊，啊，我即马那临时有闲啦，所以呢，这个老人啊，急救无效，安尼。王生伫个病院，互志工团呢一直去找啊，找甲伊有关的亲人，这呢是现代的现象啊。人世间这种人伦道德啊，一直呢淡薄去，所以呢。这个世间天地之间啊，这个大体啦，那这么真多人，一百、二百、至五百人，那真真正正五分之三都是畜生、地狱、魔鬼，这三恶道啦。一二善道呢，天甲人呐、啊，则是五分之二呀、啊。啊，搁落去呢，到底是偌呢多人，拢总是伫咧做三恶道业呢？因为安尼，所以这个大体啦，已经呢，动过修过。已经出歹去啊啦，因为遮个人呢，已经未晓要珍惜这间厝啊，无责任感咯吼，对这个厝无迄个责任啦，就是无有一份爱惜彼此爱惜，所以啊，这个动过枪毙吼，当中呢都是对路。吼，这墙壁嘛，一直坏去了。我再接落来呢，就讲啊，铸金就是挑金呐、啊，五百两重轻贵。这个挑金五百两重轻贵啦，真呢，这些表示生命的十分有限。你不管是去世间的寿命，也是有限。哪怕咱的地球啊，现在科学家呢，拢一直伫咧探讨吼，也有人提出2100年这个时阵，这个地球的面顶啊，水啊，顶顶呢，甲迄、那个。温度会一直加高呐，有人就讲啊，
还有遐尼久的代志，甲我无关呐、啊。其实啊，哪会无关呢？个来世人，伊个几十年后往生啦、啊。来世人呢，还是也搁伫这个地球的面顶。迄当阵呢，气候搁在比现在啊，搁较差哦，温度搁较高哦。那世代搁较不调和，不断的紧急的迁变啦，这种的破坏呢，这呢就是伫气世间山河大地，同款拢有伊的寿命存在。何况讲伫天地之间，众生的性命，唔只是人。其他的生物啊，拢是生命之十分有限，拢有一个限度啊。到底长长短短，虾米人知呢？我常常讲，生命长短无人知，但是呢，咱会当把握现在，甲生命呢？咱该开阔、扩大啦，扩大心胸啊，包容世界吼、哦，这些咱要学的，要咱要行菩萨道，咱要学佛啊，迄、那个智慧觉海，把咱的心胸开大，和咱的生命呢，甲这个世界啊，顶顶都有关，唔是干那讲吼。在安尼，一个国家，一个县市，小小的一个乡村，啊，人敢若有家己本身，甲咱的家庭，吼，或者是家业，敢若这个范围甲你有关，其他拢甲你无关，这种的生命呢，敢毋是真诶呢？所以咱应该。把生命这个限度啦，会当个开阔，也生命也爱活得呢，有品质，有价值，有深度。所以啊，咱当地咱唔知，确实呢，咱家己会当突开咱生命的价值，嘛会当呢，和咱生命的深度，较有深度呢。所以啊，佛陀爱咱心根深阁阔吼，这是过去一直呢经典一中间所披露佛陀的姿态，人人爱生深信的心吼，那会当安尼啦，所以咱扩大。咱的生命的时分，唔通让这个生命的时分呢，把咱局限掉咧。咱一秒钟会当呢，发挥真大的力量啊！所以咱来好好把握时间，凡夫呢，拢总是受这个生命时分，把咱局限掉咧。所以。有了这个时分，咱未晓去应用，必有败坏之日。一间厝嘛是同款呐，设施你若个起咧，内底无人住，那无人去插伊，哦，这个败坏啦，会搁再较紧，伊个寿命会搁较短啊。所以咱个生命。爱不断利用生命才会长，那物质呢？咱爱不断的去解用，去解关心，安尼这个物质啊，伊才会长啦。同款，气世间的道理拢共吼，咱的生命也是安尼。所以啊，这个条件呐。腐败也是譬如呢，咱的心经生命衰老
将尽的意思。其实虽然啊，这个生命的时分是有一个局限呐、啊。那天地万物的气库呢，嘛是有一个限量的寿命。但是呢，咱若会晓应用呐、啊，咱的精神慧命呢，会当长久利益人间。接落来这段文再讲吼、哦。就集其时，虚然火气，焚烧下体。就集其时，就集哦，就是这个范围啦。其时哦，一个时间，就集譬如呢，这个一以五运，咱人有一个范围。咱的身体迄个范围吼，拢总呢，就是甲这个五运有关呐、啊。那运就是幸运呐、啊。干那讲咱的身躯呢，这念念动气，这个五运啊，这念念动气啊。身体，咱的心的内底吼，那这种念念动气，是啊，我伫咧讲话，那恁伫咧听，到底呢是听伫这个讲话声呢，或者是心呢想伫你的心思，你的杂念，家伫咧。你经听法啦，真呢，杂念啊，甲听闻这个法呢，同时呀，安尼起来，真呢，是咱每一个人啊，咱呢，人生世界，每一个都是一个小乾坤呐，每一个呢，都小乾坤的迄个运啊，不断的咧运转。天地，天地运的运转，天已经开始光啦。拄只也阁是暗的，它也是在伫咧运转中，伫咱的不知觉，伫咱的身体周围面，也不断伫咧运转。咱家己的小乾坤呢，嘛是不断伫咧运转啊，唔只是。你的念念之间，同时伫咧运转，连咱的身体啊，嘛是呢，新陈代谢，那生生灭灭，咱的身体嘛是伫这里运，伫咧运转呐。所以呢，这是同时，其实就是同时吼，那偏移我运。这个五运的内底啊，所有的气世间吼，拢是伫五运的内底，哇，不知觉中啊，安尼伫咧过啊。所以咱定人讲，秒钟不断安尼过，所以啊，咱的心念嘛是安尼啦。一个念间呢，到底给予你起几个念头？心未转，这就是所以叫做凡夫。
真相，对所起的心念，咱所看到的拢是真相，有形有物质，去世间，这呢，拢总是有形相，是所对的呢，是咱的心念。咱看到这个物件，这个物件呢，是咱目睭对于这个物件，所以咱的心念呢，就马上有这个物件的形象吼。那净念寂灭啊，护念复生啊。我甲目睭看到遮，好花啦，好看到遮，草啦，看。前念是花，后念是草。那现在阁看到哦是人啦，一种呢，这前念后念嘛，拢同伫这个时阵，所以啊，这前念寂灭啊，后念复生啊，安尼真正的快速呢，啊，生意幻灭啊。念念不住哦，吼！那这念生起来，马上灭去，吼！那都是安尼念念不住，所以界色无常。安尼呢，叫做念念坏灭无常，生住意灭，咱的心理，那伫生住坏空的物理。在我们的身体生老病死的心理，无不都是呢，拢总在迄个五蕴的内底里。所以，九杂其时吼，那所有啦，包含天地之间万物啊，人明一通，拢是甲咱连咱的内心啊。拢包含在一起，所以呢，叫做九杂其时。咱爱好好把握伫现在这个时间吼，和咱的生命呢，好好来利用伫人间人甲人的中间，这呢必定爱先家己心爱健全，咱才会当呢周围世界才会当。平安，所以咱来人人事事多用心啊。